我叫凯米，我出生在法国，然后我现在在景德镇也有6年。我20多岁的时候离开法国，我一直在流浪，所以可能到24岁、25，我想给我自己更多的时间，就安静的思考一些我的创作的动力来自哪里。我在景德镇找到我能同时创作、同时熟悉的一个地方。离开家就是一开门走路，就外面的所有的声音与味道和我家乡是不一样的。我喜欢景德镇的这些就是传统工艺，我喜欢景德镇这些老师傅，我喜欢这些景德镇的本地师傅的性格，与脾气。我喜欢他们的教会你的方式。这个环境的变化的速度挺快，所以也有一张像看一个电影，就是你一直在看，因为它一直就是没停下来，然后一不小心突然间你也是这个电影里面的一个人物，一个部分。我是09年就来到景德镇，那个时候就是给我的印象就很深，就是市中心，人家就抱着一个青花瓶子就走的，然后有人骑那个电动车，后面就是一大堆瓷器，然后有人推那个班车，就是运那个胚，然后反正每个角落就是看一个阳台放满瓷器，然后好多店铺，就是一条街全都是瓷器，就是全世界就是如果是真正做陶瓷的，这个是你的天堂。你看景德镇，就是全中国来看的话，景德镇就是很小的一个城市，但是全中国，也就是真的是有特别国际，就是一个氛围的一个城市。是为什么？因为就是陶瓷。你是艺术家也好，你是设计师也好，你是商人也好，都可以。景德镇的接受能力这个方面就很强。从古代到现在，贸易跟文化是分不开的。外国人就是历史上一直以来很认可的其中一个中国的特点就是陶瓷。在中国生活的话，哪里最合适的？当然，做陶瓷的话，景德镇。我大概2000年的时候，我看过这个济州窑的一个好漂亮的，在那个东京展览会的一种展览会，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特别喜欢它，所以我很快开始做那个方格，在我自己的工作室在日本。我第一次见过这个济州窑的那个玩的时候，I was attracted by the contrast of the color, black and not really white, but kind of white. It looked like light and shadow. It is the ultimate color and the ultimate May. So you can bounce ideas off many different cultures. And yes, that does, it enables more thoughts to go on and more creativity, I think. The city is now becoming a new Jingdezhen. Honestly, there's no other city in the world like that. Also, there's no other city that validates porcelain in such a way. So, I plan to stay here.